大家看到吗？人可怜吗？你们正常的时候，你们没有看见别人很可怜的。等到你们哪一天，等到你们身上，感恩大慈大悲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。你讲呀。感恩恩师卢俊宏台长。嗯。求师父给看一个81年属鸡的，看看他的业障，看看他的那个灵性。81年属什么？81年属鸡的，他自己的业障由他自己背，男的女的不让师父背，是不是他了？男的。81年属鸡的。哎。哎呦，整个的脊柱啊，后面的关节啊，脊柱啊，全部都是歪的。他的后面那个脑神经啊，全部有问题，听得懂吗？脑神经全部有问题。嗯。一团乱麻一样的脑神经，我刚刚看到，所以他的脑子会有问题，他的脊柱撑不住，听得懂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就像中风一样，虽然没有躺下来，就像活着中风一样的。是的。你要叫他好好念经的。师父他来了以后住2次医院了，他就要见师父，一说今天见不到师父他就抽过去了，一说见不到师父就抽过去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你以为他要见我啊？师父很可怜的，都是那些鬼啊，他们要见师父能够超脱，他们要我帮助，不是他本人， 是身上的灵性讲话的。是的。对不对啊？对的，灵性在他身上啊，要见师父，他可以超脱、啊嗯、所以不给他超脱，见不到师父他就会昏过去、啊、实际上就折磨他，你明白了吗？啊，已经给他送到医院2次了，看见了吧？嗯，求师父他，我看到了这个人，我看到了。嗯嗯，那你赶快给他念经吧。他小房子的数量赶快讲，他自己会念。嗯，叫他念517张小房子。517张小房子。好吧。放生多少？800条。他前一段时间打通过师父的电话，他自己。我知道。嗯。好。现在我先叫这个灵性先走掉，让他舒服一点，好吧？但是要赶快念，否则还会上升的。嗯。好吧。嗯。至少这2天保证没事情。好啦，你问他呢，他的后面的脊柱已经开始热了。你现在热不热呀，华道强？跟师傅说一下。跟师傅说你热不热？你把话筒给他。我热，师傅，我热。看见了吗？现在舒服一点了吧？师傅，我一定要好好念经。嗯，这个灵性不走掉的话，你会很痛苦的。这是你上辈子欠人家的，现在因为有师父，你学了心灵法门，他就来找我，你听得懂吗？所以你要好好念经，否则你不念经的话，他找我，如果全世界这么多的人都找我，你说师父还活得了啊？听得懂吗？一定要自己念，好吧？他经常会来跟你讲话的，你自己告诉我啊，他是不是经常跟你讲话了？来了来了，我早就知道了，现在已经上升了，已经在身上了，没关系没关系没关系。平时你们，我让你们亲眼见一见。已经在身上了。你能不能现在先离开一下？喂，听台长话，先离开一下好吗？听话了，台长让他给你超度。先离开一下啊，好，啊，看见吗？看见了吗，大家？每一次一个魂离开身上，这个人就当场就躺下来了。现在明白了吗？给你们颜色看看，不要不相信，好好的学佛，好好的念经。台长一年到香港来一次，希望大家珍惜，好好学佛。好了，刚刚最后，因为他看见台长身上观世音菩萨，他拼命的在讲，所以他离开了，他现在可好了。
你们过去几届你们都看见，每一年师父来，有的灵性在身上当场讲一口蒙古话，他根本这个人从来不会讲蒙古话的。有的人老人家从来没打过拳，在这里前面打拳。所以我希望你们好好的努力，这个世界还有很多看不见的东西，希望你们好好努力，好不好？没问题了吧？啊，回去会好一点了。啊，加持着让他们平平安安能回家，好好读经，好好念经，好吧？放生许愿，啊、听台长爷爷话，啊、好不讲爷爷的、啊、不得了、啊嗯哦，我太老了，我看他比我还老了。嗯，好啦，下去吧。好吧，感恩大慈大悲广大灵感观世音菩萨，感恩恩师卢军宏台长。好，卢军宏台长法体安康是我们的福气。谢谢。哎，好了，谢谢大家。